朋友们，这天老乡又送来一个充蓄电瓶的机子啊。这个机子说实话，上次也有个老乡送过来一个，但是我感觉这个东西质量太差了。在我的眼里，这个东西我感觉跟电子垃圾差不多，质量太水太差，特别容易坏。像上次我拆的那个，它是一个电源模块坏了，然后那个电源模块，我感觉跟这个买个新的也差不多了啊。这个又是一个老乡送过来的。没办法，我们拆开看一下啊，拆开看一下，看看到底是什么坏了，有没有抢救的可能性。我们看一下啊，这个板子它应该是我刚才试了一下，插电是通不了电。我们来量一下，看看保险丝有没有炸啊。保险丝炸的话，一般都是这个开关管的，什么东西短路那种。目测保险丝没有炸啊。看一下有什么哦，好像这里有个东西，这里这一个电阻好像糊了，有点糊了。看一下这是啥？应该是次级的一个电阻，不是初级的，是防止空载的一个电阻。刚才那个糊了的那个电阻，它接在电源输出的正负极。现在我们准备先给它通个电，检测一下啊，看看问题在哪里。插电的时候我看到插头上有火花，那说明这个整流这个应该是没什么问题啊，有300伏电压。然后次级的话，我们看一下，次级没有输出电压。量一下这个6角的 IC 它有没有供电。量的时候这个引脚好像电压不停的跳动啊。线圈测一下线圈有没有开路。完了，怎么好像这个线圈有问题啊？这个初级，这个变压器的初级线圈好像开路了，你看，这是正极，然后通过线圈到开关管。它这个线圈怎么开路了？这搞什么？这搞个屁！线圈坏了，搞个屁呀！按道理说，像这种初级线圈，一般的话它会线，好像没有那么容易断啊。我从来没碰到过。说像这种开关变压器初级线圈这种断路的情况，我从来没碰到过。它这个确实是断路。我们把这个变压器拆下来看一下。掉下来了，直接掉下来了。我们看一下这2个绕住。这是怎么断的了？这么粗的线，莫名其妙啊！我知道这个变压器它为什么坏了啊。我们打光啊，我们刚才把这里刮开看了一下，刮开里面是白颜色，说明里面是铝的。我就说这个变压器一般是坏不了，只有是铝的，它才容易受潮之后产生氧化，然后这个线就变成了那个粉末，就很容易断。所以它的铝线，所以才会断。如果是铜线的话，真的，它寿命那就长的，除非很严重的短路的话，不然的话它也坏不了，也断不了。铜线绕的变压器一般的，你就是发热很厉害，然后绝缘、杂间短路，它不会像这种直接断线啊。那这个断点的话，那也不好找啊，那也找不了啊，是吧？这个铝的断了就没有办法了，所以说这个应该是没什么办法修复了。就在我准备放弃的时候啊，这个变气筒铝线圈准备放弃的时候，我突然想起来有另外一块板子，貌似好像也是这个用户的，好像都是他的。这个呢，当初也是坏掉了之后就放弃了，因为这个开关碗呀又击穿了，还有其他的一些问题，放弃维修了。然后我看一下这2个变压器的引脚。基本上都是差不多的啊，就是唯一的就是这2个引脚，它的这个顺序不一样。看这个变压器它是这边输出的，但是这个变压器是靠外侧这里输出的。我在想把这个变压器取下来装到这个上面，按道理说应该是可以使用。我们把它拆一下试试，反正死马当活马医了。费了半天劲儿，我们把这个变压器拆出来了啊！这个变压器就是我刚刚拆下来一个旧板子上面的，这个变压器应该是好的。
我们看的这两个变压器的布局是一模一样啊。这个上面还贴了个标1235422，这个上面连个标都没有。但是我感觉这两个好像怎么看怎么都像同一家里面出来的啊。它这个框架是一样的，然后这个引线的顺序啊，感觉也是一模一样的。我们就把这个给这个板子装上去了啊。然后我们看这块板子上啊，刚才这块板子上这边有个空角，然后这个是输出的。这个板子上呢，这个引脚我们就还是把它空出来，从这只引脚拉一条线过来，这只引脚拉条线过来到这个二极管这里，把这中间要切断。好，切断了，然后再是这里引个线到这里。焊接完毕之后，我们就准备试机了啊。另外说一下，这个变压器不是随便能乱换的啊。这个变压器不是随便乱换的。为什么我能换这个？因为我看这两个用途一样，布局一样，而且它的这个用的这个驱动芯片是一样的，这个东西很关键。因为不同的驱动芯片，它的这个频率不一样，频率不一样，它初级线圈设计的闸数也不一样。所以如果不同的驱动芯片，你再换这个变压器换的话，那它有可能导致直接爆这个开关管啊。好，成败在此一举啊！我们现在把这个电源准备插一下，有可能会冒烟，有可能会爆炸啊！我得防，我得躲着点，我也害怕啊。哎，亮了，嘿嘿，啊，显示屏都亮了，没有出现我吓人的镜头，哎，看到没有？说明这个变压器真的在这个上面是可以用的啊。那这么说，这个充电器就这样修复了啊，一个移花接木啊，从一个旧的一个坏的一个充电器上面拆下一个变压器，然后这个就真的它 OK 了。现在准备把它装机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咱们这个充电器也是维修完毕了啊，看一下。咱们这次维修啊，运气比较好，是因为刚好有一个旧的可以拆一个变压器在上面，不然的话，像这种故障变压器坏，基本上就是没有救了。因为这种东西你找不着它的配件，它都是相当于是一个定制的啊，它输出电压还有绕阻电压都是这种定制的，一般都是找不着配件的。这次只是刚好手里有一个旧的，而且完全对上了，那本期视频到这里结束了，喜欢一定要关注、转发和点赞，拜拜。